最近嗓子有点干，趁今天都在，煮一杯金桔柠檬水，一家人都可以喝。清洗之前加苏打和盐，这样的话呢会洗得更干净。这杯茶饮可以起到止咳化痰的作用。我们一家4口只需要6.5块。比起冬天里的第一杯奶茶，这杯柠檬金桔水来得更务实一点。我是姚阿姨，带你一起照顾好家人。